据新闻视频报道，7月25日，山西吕梁一网友发视频称，小米之家专卖店派来的空调安装人员带电操作，导致买家在自己家中触电身亡。该网友表示，死者是其丈夫，两人去年刚结婚，孩子才6个月大。该网友质疑安装人员违规操作，先接电后接管子，让老公拉管子时，老公不知管子带电，直接触电身亡。他还称，事发于20日。但直到25日都没有人来解决此事。26日，该小米之家专卖店的一工作人员表示，具体情况暂不清楚，涉事空调安装人员当时就去了刑警队接受调查。26日，死者家属表示正在协商此事。属地派出所的一工作人员表示，警方已经介入此事，正在调查中。